这个游戏的名字叫做 Sina， 是免费小游戏，我忘记哪个网站下载了，可能 H.I.O， 要不然就是 Genjo 吧，也没有其他地方了。看着开头画面，其实是不是有点意思？还有枪哎、欸，第一章有血量哎、欸，不会吧？欢迎死期刚刚哦，不要爆炸。1992年的某处，油箱空了，你需要瓦，不，你需要燃料、汽油。哎，不能跑，不能跑，不能跳，什么都没有。哎，有血量代表说这是一定要打怪了，对不对？应该没有什么旋律了，悬念了吧？索菲亚医院。希望这个小游戏格局不要太大。我手哎、欸，嗯，觉得这个游戏不能一开始不能跑，会让人有一种烦躁感。不要跟我说那边是地图外面呢、啊。这游戏到底要从哪边进去啊？它的正门我不能开啊。啊、我想说绕旁边有没有小门，啊，就看到他未完成的场景是啥小，我不想做 bug 精，但时事造 bug 啊干，我操你妈的，到底有没有做好啊？喂，干你老师的，重开一下，什么鸡巴东西？那么鸡巴东西，要往哪里走啦？干！不是，他应该会有一个触发点，还是说有门可以进去？要不然我是在那边晃晃什么鬼东西？有门里吗？各位观众。小门在旁边没看到，我就他妈不信刚刚有人看到干。然后我们现在知道这个墙壁后面都是空的。哇，这个地方好大哦！我要怎么在这边找到我的汽油？先来干汽油，而且哦，它这个音乐是放定点的，你们有发现吗？就是前面那个转角，我要到那边才会有音乐。啾啾啾。我希望我能够跑，哎、欸，所以按钮可以跑啊。应该可以进了吧？换地图。哦。啊！哎呦，干有鬼哎、欸！我可以告诉你，有哪里有隐藏的恶魔？按 Q。哇！他是叫我往那边走啦。小妹妹，快出来！我不能再按一次吗？那边一大堆怪物在爬来爬去、欸，哎，我还是不能跑。它是一个引路功能，然后。为什么那个萝莉鬼要帮我？靠！被啥死？有人要被实验了、啊！我靠！这弟弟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这么矮啊？我是多比吗 ？Master， 多比 ，We'll help you， Harry Potter。We are friends。你要特定机器吗？不要，这是不是要装齿轮啊？枪哎 ！ESC。
哦。哦。可以看子弹。哎，不对。哇，不能射他啊！到底什么鬼东西啊？这是洗脑机还是什么啊？怎么都没讲啊？干！哎，这个人在瞄准什么？手会晃啊！靠，烂光了，没子弹了。哟。他不告诉我往哪走吗？需要 key。你需要一个工具把这个剪断。B 三，它这个有特别动画，代表说那三是重要的哦。一，来冲啊小。有没有记录点啊？我他妈三发子弹要打到哪里去啊？而且没有手电筒哎。一，电梯坏掉了，你需要一组工具来修理。我操！哎，真的很黑哎。他这个地图很奇怪，一条线的，为什么要读那么多次这么多门呢、啊？出来了，妹妹快带路。他如果不扫一下，代表说我看不见怪物、啊。他走两步就要换地图。我记得道具是亮了才能捡嘛，然后就突然捡到枪了，突然就要跟恶魔作战了。这男主角多比一言不发，斩妖除魔对他来说就像做家事一样。前面那张角。B2 的 key， 我有不好的预感，我按下去他可能会死。我先旁边先看一下有没有东西可以捡啊。这角色不能跑，真的有点让人郁闷哎，因为很多东西好慢，进行方式超慢。看来没有。拜托别死。什么东西啊？欸？什么东西啊？哦，刚到底拿多少子弹啊？on 了之后是你们到底在干嘛啊？没子弹了，
怎么又有啦？不对啊，我子弹怎么可以无限生一粒出来啊？哎、欸，怎么又满了、啊？我操，这是无限子弹啊！真的没子弹啊？我刚是怎么把子弹生出来的？不对啊，这个开关直接送过去呢，就这样子而已啊。这到底什么意思啊？这幽灵妹妹不会提示一下吗？哇，没子弹了怎么办啊？哎、欸，我被咬到了吗？这怪鬼太多了吧！我操！一只怪三发子弹，你们想一想，我没有那么多子弹啊。就算我刚不把弹夹打掉，我也没那么多子弹啊。他头怎么可以歪回来？我觉得这个是不是记录啊？弄啥小？声音好吵哦！对，刚刚还没来过嘛。开始进来大门的地方，而且如果是我，我没油还是什么？看这边好黑哦，我就在车上等啊，一定有人经过吧？啊，这是记录点啊，真的是记录点，没错。粪便就要有粪便的样子，不要做的这么有规模、哦，直接给我个爆点，然后我就爽了。不要好像煞有其事的在那边哦铺陈啊，做大场景啊，大战斗啊这些，我才不管这些。每一扇门都要读取。哦，这是那个男的的监视器啦。嗯，你要看犯人吗？好啊。哎、欸，好、哦，哦，放出来了。Please see me， 哎、欸。Please see me. Play as me. 好，我现在可以去找他了、哦。然后这边可以看。E two。建筑方式好烂啊！小小尖，小小尖，小小尖，这样。场景意外做的还蛮好，我是觉得我的人太小只了，地方太大了，让我觉得有点混乱。不过。不要捡的东西一定会发光。这么小偶狼在这边，这小偶狼的模组怎么像以前玩的一个外星人农场啊？我的孩子饿了，你如果带一些苹果来的话，什么什么什么没看到？
竟然还有人住在这边，这边这么多怪物呢？子弹，到处都是子弹跟枪。我可以再对话一次吗？不行了。对，那这样讲起来，道具应该都是固定的啦，帮他找吃的。然后他们不知道为什么要在这边做24小时的苦工，连家都不能回。就算有怪物，他们也不能回去。这个主角确实缺一个手电筒。兵工厂。哇哇！这是杀小，这要开枪吗？浪费了好几发子弹。现在只是吓人场景哦。23，有事没事就记录一下，浪费我的子弹。谁知道啊？啊不，要不然死怎么办？哎、欸，你们仔细记一下，仔细想一下，我们现在需要东西给黑人吃，然后锁链人，再加上一堆钥匙，这每一扇门钥匙难不成都要对应的吗？哎、欸，这边就要三把钥匙、欸，楼下还有一间。搞屁哦！可是 B2 在哪里啊？这里是楼上没错吗？等一下啦，我先看一下，这能不能过？啊！你干一大堆死没有意义的死路。现在我要回去找那个被关着的家伙，然后开 B2 可能就会给我开一的那些系列的门，对不对？我懂，我懂，我了。然后之后我可能拿齿轮，然后要来解救 Harry Potter， 对不对 ？B2 啦，要死！怪物打了不知道3发11只，会不会升啊？B3需要工具切，好，不要不要再看了。哎，视野被卡住了，放开我！你老师的，出去之后还有3只，这边还有一组工具要下楼下电梯。好险，怪物还蛮好解决的。呜、点快点！哇，这怪物都没怎么智商。只剩几发？13发。我是希望打死他们就不要出了，要不然这子弹永远都不够了。怪物根本拿我没办法。不是这样讲的啊，这稍微有点紧张感啊，这个就是紧张感啊，你们不知道。你们不要以为看过很多恐怖游戏，这样就觉得很蠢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我不是阿金的话，今天我遇到这个场景。哇，有怪！快开枪！耶、好恐怖啊！懂不懂？让你们懂不懂？干，怎么又零发了、啊？那我都打不打得完了、啊？一发，
这人不见了、欸，他不是头被拴着吗？这时候回去开门了。没有人玩过这个游戏，所以我不知道到底要不要省点子弹。后面到底有没有什么 BOSS 之类的，我也不会知道。顺其自然啊，好吧，我们总是有方法的嘛。如果真的没办法，了不起我就跳去地图外面试试算了，这样好不好？然后就把游戏关了，删删了。哪了？金子弹夹？是快速换弹嘛？对不对？没子弹？它是两个弹夹，就是说哦，两个都填满，然后你打完一个，直接收起来，另外一个有子弹的先再直接换，直接打这样。干嘛搞那么专业啊？妈的，我玩恐怖游戏又不是在玩什么逃离塔科夫之类的，而且子弹要一个个填，你们有没有发觉？这个作者对枪有某种迷恋哦。干，讲求真实，一大堆鬼怪就讲求真实。死掉了荣恩，啊，苹果啦，这怎么不见了？我就是要拿这个苹果给欧郎吃。他这边在洗脑哎、欸，修女出来啦！他吃到苹果，哎、欸，吃到苹果可以升仙。纯老头，他错了。如果他不拿苹果，他就会被烧死。我会跟他解释。你啥讲？老人跟苹果，你想要剪接一下影片吗？好。叫他不要吃而已吧。不知道这到底对不对、啊？老人不吃苹果，那是要演动画吗？我他妈每天都在剪片，我在游戏中还要剪片，别吃啊！照着电视做啊！哇！耶！牺牲一个不知道什么臭老高，快跑啊！整天看什么政论节目，看那些名嘴唧唧歪歪。嗯？他为什么追一追会停？看多了都变蛆了。等等等等等，这些怪物真的会生呢、欸？打了也没屁用。这边至少打一下吧。好紧张，刺激哦！紧张紧张，刺激刺激，紧张刺激。妖魔鬼怪到处乱窜，我能不能先躲一下？换个子弹总该可以吧？他妈的，这个修女就是一直跟呢、欸。啊，我在转的时候，他会不会砍我？小妹妹，召唤小妹妹出来，那修女根本咬不到。
抢了修理的苹果。我干，他割到我了！我刚是拿了哪里的钥匙啊？还是要先去拿苹果？哦，割好快，血会回耶、欸！我只要不要连续被割十刀，我不会死，而且回血超级快。我要带怪物去吃了小黑人。来，在怪物群中吃苹果，还有修女姐姐陪你一起吃。E two， 哎，我靠，马格农，这子弹是一样的吗？没子弹了。没子弹了，就他妈两发啊、哦！我刚拿到哪里了？这样我先去记录一下。我干！我刚是拿到 E2 对不对？到底几百只啊？这后面是要背法师练功，一兔怪也太多了吧？哎，厕所、啊、安全室啊！看一个厕所，我他妈大费功夫。哎，这是不是麦格农子弹？干又来！烦死了！这个游戏的难度就是从头到尾都是有修女在你旁边跟着。可是我的血回到实在是快到有点夸张，我就好像他妈的蒙多一样。哎，我死了。重读之后敌人都不见了，妈的，我还是早点死死算了。而且全部东西都有嘞、欸，哦，麦格农有发，换弹换弹，啊，马上要出来了。这填子弹速度真他妈不可忍受。等等，我拿到什么？死掉的画面。那这个是已经可以去救 Harry Potter 了吗？不要再过去了，我需要另外一把钥匙。对，我需要另外三把钥匙。该不会这边也有吧？你要放东西进去吗？哎、欸，不是哦，我、哦、靠，这是什么啊？哦，没点到啦，靠北啊！游戏有点困难啊，逻辑好难啊，阿金都不知道点啥小啊，干怎么有怪咬他？喂！啊，我去拿一个齿轮，做白工啊！齿轮，死了，逗比。He's free！ 我、哦、拿这么多齿轮，我不知道放哪里去、欸。我是不是应该先去记录一下？重新换个地图，怪就不见了。我怎么放上去？看这要组合哦！我操你妈的！我操你妈的！可以了，我成功了。哎、欸，去捡那个锁头。
你没枪欸，有燃料嘞，我可以滚了。你需要 winch 打开，然后灌油。winch， 这什么破烂医院？油桶是用他妈的防弹金属在做，这坦克哦，坦克金属是不是？拿个油这么困难啊？记录一下，然后剪 key， 记录就不用担心了。什么自爆啊！操你妈的！我宁愿炸死在这边，我不要再找东西了。这游戏是 UE4 做的，靠北啊！快进去！吓死！一四又是在二楼吗？你鞋跨啥小？这就当封面的啦，这样。小妹妹盯着你，她是不是死在这边啊？有哭声欸，里面是不是有个焦尸啊？这是她还是她妈妈？你仔细看，小妹，对了，开枪会有光亮啊！天哪，怎么没有手电筒啊？仔细看，你看，这是小妹妹，看到没？我们在用生命燃烧照明啊！仔细看啊，只有这几次啊，看不到就看不到了，我没有子弹了。修鬼女。修女鬼，操你妈的！那个修女怎么会流血啊？修女打得死欸！对不起，没子弹了。可是游戏没有准心，而且也不能说拿起来铁苗这样子哦。妈的，完全看不见东西。一是哪一间啊？这是游戏开头欸，你要控制阴影吗？让我看一下，那个是应该是有一些巧思解谜，为什么这个小女孩害怕阴影呢？需要救她。想 ，Harry Potter， 想，笼子中的男孩，笼子 boy。接下来我们要拯救第三个小孩。我干嘛？我他妈玩那么辛苦，然后他就把灯拔了，然后我就成功了。白痴哦！这是什么白痴东西？这根本不是妹妹啊，这几岁啦？又到妙丽了，妙丽给了我一把钥匙。是老师来的，然后继续蹲坐在这边，准备对他开枪。他给我什么钥匙啊？都没写啊。
我刚子弹是不是没有用？他就直接换了五颗啊？刚刚怎么解的？对不起，我完全不知道。我是不是只剩三门了？一五吗？干！有记录点，也有子弹，你们应该知道是要发生什么事了吧？你咋小？好白。先看一下小枪，小枪只有五发。这没有路欸。一把钥匙是开什么？电梯吗？不对啊。电梯下面是转啊、哦，汽油啊、哦，就为了找这把 witch。人在江湖，哪有不挨刀？怪物他妈太多了，什么东西在咬我啊？欸，我觉得我可以成功逃生了。虽然我，虽然我好像没有救到人，不过我本来就不是来救人的。师父领进门，道行看个人。我已经帮他们解除难关，逃不逃得出去不关我事。啊！还偷汽油的，我操你妈的，多了跟蟑螂一样。三发装子弹，精兵战士，动动腰，准备投弹。我现在回去我的车上了，应该没有什么悬念了。哎，故事。我今天要逃了，为什么还叫我滚去？我干！干嘛？这不是他的尸体吗？要自由，必须烧成灰烬。小女孩困在这边，所以这边闹鬼了。给我拿来的火柴，我必须。我必须烧毁这边一切的孽障啊！我还要不要回去开车啊？欸，小女孩变宝物了，哦，小女孩烧成子弹了，哇，小女孩烧成好多子弹哦！原来如此啊！你们要不要去烧个小女孩，看看会不会烧成子弹、射粒子？佛系弹丸，你记录一下。但是尸体会挡子弹。我真的需要打吗？挨个几刀没事吧？
外面突然变得哇，好亮哦，舒服多了。家伙不能跑步哎，我觉得好怪哦，那么恐怖了，不赶快拔腿就冲，还在慢慢走。我想把这个当成背景音呢。晃沙小，哎呦，修女被炮头了，炮头还不会死哦。干，有怪物，我不能。这个子弹能不能再装慢一点啊？死不死啊？受不了啦！灌进去，灌进去。回家了。我希望有一个开车的动画，这样我就第一章结束了。感谢游玩，至少给我一个上车狂奔的垃圾动画嘛。我说真的啊，他做一个最垃圾的那个上车就一台好了，就算不要车好了啦，就一个四方体这样子。就这样过去啊，我就 OK 了，结果都没有几排。啊，这整个故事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讲哎。这个游戏，你就是没油，然后想说去医院里面求助嘛，就进去发现，怎么有女鬼啊？他在叫我干嘛？他好像要我帮助他，对不对？那就开始了医院大冒险，在里面你找到了各种武器、子弹，就差没有一颗手榴弹。你就照着萝莉女鬼的要求，把里面所有的小孩子都救了。虽然哈利波特死了，但是你至少救到人了，好不好？在你杀了天昏地暗之后，你终于拿到了你的油，然后逃出去，一级棒的故事。然后最屌的就是里面这么多怪物，那小黑人还在那边工作，跟他老爸。然后我救到了妙丽，妙丽也不走，蹲在那边干嘛？可是这样想想不对啊，有怪物是因为小女孩在这边地缚灵，所以这边就变成了类似异界这样子。啊，我们把小女孩的遗体烧了，可是怪物还是一直在啊。啊，里面的小孩子怎么都好像没事一样啊？随便啊，什么鸟蛋东西啊？不过我觉得。我们来讲一下它的游戏过程。游戏过程其实游戏没有什么优化问题啦，没有啦，只有一开始那个掉出地图边之外啊，其实还好啦，没有什么大问题，而且随时都有记录嘛。敌人其实很笨，然后让我觉得很卡的就是你不能跑步，然后你走到什么地方你就要换地图，虽然换得很快，但是有点烦这样子。我先把这个关掉了，没有了。好像还可以，好像还可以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这游戏。这游戏是五美金呢。这游戏是五美金呢，这不是免费游戏啊。我要换一个感想。烂死了！操你妈的，咬我150块，干什么垃圾东西？关掉，关掉。